奶，啊，您找我干哈去？大清早刚5点，我还没睡醒呢，困着呢，我这儿。哎呀，你说把我吓坏了，4点多钟我起来了，完了你说呀，都那个猪圈那家伙吧，稀里哗啦的老人闹啊，你说狗也叫唤，鸡也叫唤，把我吓到，你说完我也不敢瞅，都那小棚子那水缸动静大着呢，那个盆子都掉地下了，都是铁盆子，哗啦下子，把我吓到，我也不敢上那儿瞅去。完你呀，上那儿瞅去，上那缸里头，到头都是沙。来贼了！哎呀，挺来贼还热闹呢，把我吓得我不敢去了。这猪木兰呀，哎呀，拿这大个儿，那可够呛啊！防身使，走，走，瞅瞅去。非削它，照您那儿削，我那儿削。今天小峰要干件大事了，我奶奶家小棚里这水缸有动静，我奶奶还被吓到了，我看看是什么东西。这家伙的武器有点大，施展不开。它都当平底锅使了。那儿呢，这儿。这是啥呀？你快瞅瞅啊！一大人了这儿。真有啥啊！我天啊！快瞅瞅，你瞅瞅，你瞅瞅。大耗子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，把我吓着了！哎呦我天！玩意儿，这家伙这随便吃啊！闹半天都是他，这玩意儿是吓人呐！我都膈应这玩意儿，把我吓心腾腾直跳，这家还直哆嗦呢。这咋弄啊？把猫逮进去。对了，打咱们那小花儿。这里头我瞅瞅他俩有多大能耐。对，这回我让小花打他收他去，走。打逮住，逮住，哎，打逮住，哎，快点！这叫个猫！哎呀，我奶奶家小猫是没戏了，跑了。啊，来，这老将亲自出马了。亲自出马。哎。进去了，哎，这呢。哎呦呵，没进去，进去，哎，哎呀，这家伙，我别跑了，哎，吃半缸粮食了吧？哎呀，哎，哎呀，吓死我了，吓得我直乱，就这个都让我半宿没睡觉，吓死我了，我寻思是滑狼呢，你说。别弄它会咬呢。这干啥呢？绕线呢，我准备封个虾米篓啊。哎，挺潇洒，媳妇儿啊！我让你上新城看楼房去，了这个绕线弄虾米篓来了。那人师傅今儿没干活儿，又没来这师傅。那可不，人家说有事儿，我没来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峰，来我奶奶家了，找我奶有点事儿。其实我刚一招就让他报网，把你那个20天不洗臭袜子塞里，那虾米都飘上来。拉倒吧，还得赖我污染环境。孙子姐儿那袜子那么大围里呢，逮虾米都逮出来了。那要是那样的，明儿给我熏熏蚊子得了。我怕把您也熏倒了吧？那你可别使，越熏越多，到时候那蚊子。来，我今儿找你有正事儿。我有一同学呀，在天津市里上班，他家有一个老房，得有6、7年不住了。他想今年要老房拆了盖新房，到时候想问问您，咱这边盖房有啥讲究？有啥讲究呢？特别的这个要不经常住的这个房子，拆房啊，必须的。第一个是摘好日子，第二个都得放炮竹，烧香上上供的。还有别的讲究吗？来呀？别的讲究还有一个这个讲究，这事啊，拆房那么前儿，孕妇不行去，等赶明儿啊盖房的时候，正上梁的时候，孕妇也不行去。那就像这种风俗习惯，都咱们天津蓟县农村这边有吧？凡是咱们这点都是这个风俗，都是别的地方我不知道。这盖房是喜事儿，千万得注意安全。
不能出事儿是吧？不能出事儿，要出事儿还好。这个盖房啊，从古至今都有讲究，不能瞎盖。就是这个上供拜祭的时候有啥讲究吗？那样？嗨，那有啥讲究啊？都买一块方肉，把它煮个开儿，蹭点色儿，都这样，烧根3根香都得了。不用买猪头或者买鱼啥的？不用，那都是刚动物让他搬家，那都是这个意思，让他知道你们要拆房了。这也算是拜祭拜，求个平安呗。是啊，干啥都得平安还好呢。大家那里有这种讲究吗？